中度台风苏拉已经来到鹅銮鼻东南方的460公里的海面上，未来会先往西北，再往北北西的方向移动。苏拉持续逼近台湾，目前以每小时13公里向新北移动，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45公尺，西风暴风半径150公里。气象局也认为苏拉结构很扎实，但范围比较小，加上路径持续难修，台风中心和陆地的实际距离将成为影响关键。如果说它又稍微靠近一些的话，对我们的影响程度，风和雨的影响程度就会比较明显。目前预估暴风半径轻型几率，垦镇最高有86%，兰屿78%，高雄71%，屏东县和台南市都超过60%。周二白天到晚上8点之前，降雨状况都还不明显，但入夜后外围环流逼近，东半部地区雨势明显增强。周三降雨以东半部为主，周四一整天到周五早上，东半部南部山区降雨持续增加，其中恒春半岛南部山区可能到达豪雨以上等级，而避风侧的桃园到彰化要注意焚风，气温高达37度以上。至于星期四，台风已经来到台湾西南部的海面的时候，东半部以外，连南部地区整天都会有下阵雨的几率。除了苏拉以外，11号台风海葵也可能影响到台湾，尤其在周五和周六受到低压带影响，海葵可能再往南移动。这两天海葵和苏拉距离逐渐缩小，也不排除产生藤原效应。季风低压区它的环流状况，或是中间各个热带系统的相对运动，甚至太平洋高压对这地风低压它的推移作用，都会影响到台风它的移动。它移动的一些影响它的因素是比较复杂的。若海葵持续增强，不排除将届时渐远的苏拉重新拉回台湾附近，但各国模拟预测还非常分歧，不确定性很大，也要持续再关注。特别新闻是梦见黄仲伟、曹志仁 NCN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